就 CVT 这个东西啊，可不是谁都能开的。要想使劲踹，你买双离合；要想省心踹，你买 AT。你买个 CVT 啊，得把我留住。这已经是第35次拆这个荣威 CVT 了。这个车7万公里，变速箱出现了响声。你这车是不是刚刚过保？没过保呢？还在自保期里面。才7万公里吗？自保期10万。挂档走。就是变速箱里边啊，咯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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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油！好，带你们拆开看看，又一次看到了铁屑，看没看这顶上？应该是里边这个弹珠啊，把轴承皮给磨碎了，然后出来的。这是它的输入轴，离合器，响声就是它传出来的啊。这里坏掉了，干的是麻麻赖赖、巴巴嘟嘟啊，没盘好啊，这是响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啊。